像这种大风又大浪、气温又低的天，能不能钓到黄尾？答案是肯定的。那应该用什么钓法钓？我向大家推荐怀化钓法，漂向清晰。不信你看，走，带你去看沿途的风景。手牵手踏上这旅程，带着你去看沿途的风景，清晨阳光洒落的小径，我们一起漫步只有6两左右了。路过青山绿水的画饼，感受大自然的温暖热情，风吹过稻田的波浪声，那是我们快乐的背景，带你去看沿途的风景，分享每个越钓越小了。好心情，无论天涯海角都前行，有你陪伴就是最美的旅行，路过青山绿水的花饼，感想每一刻的美好心情，无论天涯海角都前行，有你陪伴就是最美的旅行，路过青山绿水的花饼。也还可以啊，也有白鲫。带你去看沿途的风景，分享每一刻的美好心情，无论天涯海角都前行，有你陪伴。钓黄尾饵料我只用霸道黄尾，大风大浪粗颗粒霸道青窝管用。